各位龙居球朋友大家好，今天赖才二跟各位所介绍的呢，就是四座零号机的 RG 版本的宿主开箱。那现在各位看到这个呢，就是赖厂已经宿主完的样子。那我们一样呢，一一的呢来为各位做介绍。那这一次赖厂做的呢是四座零号机的版本，并不是做四座零号机改的这个版本。好，所以呢，在零件上面呢，也许跟各位如果有做四座零号机改的这个版本会有点不同。好，那我们现在呢就先从头部开始。头部呢是没有差异的，好，头部是没有差异的。好，现在各位看到的这个呢就是头部。那各位可以看到说呢，它的头部呢就是红色的单眼机，那上面这个呢一样的是绿色的透明套件。好，那它整个分色呢跟刻线呢是做的蛮好的。好，后面这边的一些细节，好，然后分色等等都做得很好。好，那头部呢稍微呢可以跟各位来讨论的一下，就是这里呢有汤口，汤口会直接露在外面，所以呢各位呢这里呢这个地方呢记得呢如果可以打磨它就打磨，不然的话呢就是要用笔刀呢稍微修一下，不然这边汤口是蛮明显的。好，那这边也是一样，好，这边也是一样。好，这个呢就是头部。好，再来呢就是身体。身体的话呢，它跟零号机改的不一样的地方呢，就是这里跟胸口这边。好，那其他的话呢都差不多。那它的可动性呢一样的很好，各位可以看到说它腰部可以这样动。好，腰部可以这样动。那左右呢也可以。好，左右呢也是可以的。好，由于呢它的这一次的这个内构呢跟初号机呢是一模一样的，所以呢它的关节呢它是一节一节的这样，腰部呢一节一节的这样子组合下来，所以它的可动性呢相当的好。好，就是它的关节的可动的地方呢相当的多。好，这个呢就是身体。接着呢来看一下肩膀。肩膀呢它的零号机呢四座零号机呢就没有上面那一片可以收纳小刀的地方。好，它呢主要呢就是肩甲而已。好，那肩甲这样的造型来讲呢觉得蛮好看的。好，这个呢就是肩甲。好，再来看一下手部。手部的话呢它的可动性呢一样很好，各位可以看到说呢整个手呢可以像这样子举起来。那之前有跟各位介绍过初号机呢一样的方式，一样的一些问题，就是它的这个手腕这里的关节呢它其实是有个卡损的。那如果你要整个做联动的话呢，赖厂会建议你抓着这里，抓着这里，然后呢一起呢手腕呢整个做移动，不然的话呢卡损呢这里的这个卡损呢非常容易断掉或者是变形，因为它的这个材质呢橡胶的材质呢有可能就只是变形而已。好，那也有可能你在摆动的时候呢整个零件呢如果你没有组装好它有可能会散掉的。好，那所以呢赖厂是建议各位抓着这里，好，然后一次呢这样子摆回来。好，这样子的话呢它的整个装甲联动呢会比较好一些，那零件呢也比较不会有问题。好，像这样子。好，这个呢就是手部。好，再来呢来看一下腿部。好，腿部的话呢其实它的设计呢跟初号机呢其实一模一样的，只是在于呢它的配色。好，那再来还有一点呢，就是它跟零号机改呢的差别就在于这里这一块裙甲的样子，这一块这一块大腿的这个算是零件或者是肌肉的地方呢，四座零号机改呢它的是一样是灰色的，那四座零号机呢就是白色。好，这个就是腿部，它的可动性就是像这样子。好，可动性很好，像这样子。好，这个呢就是整个零号机。那它这一次的武装呢就大概来跟各位介绍一下，一样呢有这个枪的武装，那呢有小刀，然后一样呢有小刀。好，那它这一次的手呢其实也是很多种，像是这种掰开的手啊，握拳的手啊，展开的手啊，好，整个展开的手，然后呢跑步的手，好，跑步的手，然后呢拿武器扣扳机的手，然后呢拿小刀的手，好，
蛮多种的收银，好，各位呢可以来做选择。好，然后一样呢有这个充电的这个零件，好，好，再来呢要跟各位来介绍，就是这一次呢试座机 DS 版本的这个洋电子炮的武装。好，首先呢赖长要说一下，这个武装呢做起来呢其实呢是很好看的，但是呢有些小细节的地方呢赖长觉得呢有一点点差强人意。好，举例来说呢，它有些零件呢非常容易断掉，各位在制作的时候呢也许可以呢 也小心一点。第一个就是这一个零件，好，这零件呢赖长断掉了，然后呢赖长呢是直接呢用粘的把它粘上去。那还有呢就是这里这个地方的零件呢，各位在去除汤口的时候呢要特别的小心，因为赖场这边呢也有断掉，赖场也是硬粘把它粘上去的。好，所以各位在制作的时候要特别的小心。那它这个地方呢它有非常多的这个管线呢在做支撑，好，所以各位呢在制作的时候呢要特别小心，因为它的这个零件呢要小心不要断掉了。尤其呢是像这一个也是一样，赖场做的时候呢也是有一点点吓一跳，炮口的这边，好，它呢就是一个卡榫卡住，然后呢延伸出来在前面这里，所以各位可以看到说呢它其实呢就还会有点端一端的，所以各位在摆动姿势啊甚至在制作的时候呢都要特别的小心。但不过呢整个洋电子炮呢制作出来之后呢它呢是非常好看的，很大的一挺洋电子炮。好，再来呢就是呢之前各位呢的粉丝呢有提到过，就是出号机的这个零件。那这一次呢如果你要做这个洋电子炮的话呢你就一定要买出号机，不然呢你会没有办法做这个装备。好，那它原本的装备呢有一些地方要拆下来，现在各位看到这个呢就是要拆下来的地方，好，这个呢就是要拆下来的地方。那剩下来的零件呢再跟零号机的零件呢来做组装，就会变成像这样子。那这个呢是要装在出号机的肩膀上的，好，所以各位可以看到说呢就是整个肩膀的这个这一块这一块，好，这一块这一块，还有里面红色这个零件，以及呢这一整块，这一整块跟这个红色跟紫色，以及呢里面这个卡榫呢是用原本出号机的零件才能够制作，如果你没有出号机的话呢你有洋电子炮呢也是没有办法的。好，这个呢就是这一次呢赖场觉得稍微可惜一点点的地方。好，因为赖场原本会觉得说就会是完整一个可以是独立出来的零件只要换就好，就它是算是蛮多地方呢都必须用到替换的零件。好，所以如果没有出号机的朋友呢，如果你想要让出号机呢有洋电子炮可以用的话呢，你就要去买出号机啦。好，那这一次呢的贴纸呢，赖场了之后呢，会把它贴上去。那贴上去之后呢，我们也呢一样呢会来做一个完成开箱呢给各位看。好，那以上呢就是这一次呢，新世纪福音战士呢试做零号机的宿主开箱，洋电子炮 set 的宿主开箱。那接下来赖场呢会来进行一些简单的一些墨线，然后呢把贴纸呢都贴上去。那我们就会来开始呢，为各位呢来拍摄试做零号机跟洋电子炮 and 出号机的完成开箱。好，那我们今天的宿主开箱呢就先到这边告一个段落啦。那喜欢我们的朋友们呢，别忘了到我们的 LGH 的 YouTube 频道呢订阅，并且呢打开小铃铛。那想要第一手得到影片讯息的朋友们呢，也可以到我们赖场 Gamehouse 的 Facebook 粉丝团呢按赞。那我们今天的宿主开箱呢就先到这边告一个段落啦。那各位 LGH 的朋友，我们就下次见咯，拜拜。